很久，等待了很久，只因为你一次回眸，飘落，风也在飘落，只因为你一个借口，轻轻地吻过你，深深地吻过你，以后就没了以后。也许你会想起，也许你会忘记曾经爱情停留过，枫叶慢慢地飘落。Salut! J'ai pas d'argent. Ta gueule, donne-moi les papiers de tes recherches. Tu as raison alors. Ton objectif est notre projet. Tu veux crever ou quoi? Hein? T'es sûr que ça vaut le coup? Donne-les-moi, je te dis. En voilà! En voilà! En voilà! La presse va du temps. En voilà! Monsieur, est-ce que vous voulez de l'aide? Ça va. Mais vous êtes blessé là. Vous saignez. Ça saigne? C'est bon. C'est sûr? Merci.出去。你手在流血啊？安静一点，别告诉他们。伤口不能找水。等我一下。快点。伤你的这个人，是不是跟上次那小偷是一伙的？他们为什么要偷 U 盘呀？该不会是为了空中花园的数据？哎，数据能卖很多钱吗？我在问你呢，周文。对不起啊。你知不知道今天中午的时候，我不是约高木学长一起吃饭吗？结果碰到了万薇学姐的前男友。她前男友以前不是也想参加高动吗？结果被学姐给阻止了。该不会是他干的吧？啊？我说，你包扎的时候可不可以专心一点？哦，对不起啊。看完了吗？快了。快了就是还没看完。我真的不知道你时间都花在哪里了。啊？你以为你侥幸的完成一株植物，就觉得自己很行了？是啊，我时间都花在哪里了？我明明可以好好的看书，我干嘛还要浪费时间在这里给一个受伤流血的人包扎呀？啊？
这个人问什么都没说，又那么没有良心，我真是好心没好报啊！在还没有确实的证据以前，我不喜欢做武断的猜测。他这次是被我撞见了，不然也不会狗急跳墙。而且我也不想影响大家实验的情绪。万一他们又要针对你呢？这个你放心，我不会有事的。你还是专心把书念好吧。这个你放心，我呢一定会把书看好，让你满意。包扎好了，你请回吧。这是女生房间，此地不宜久留。心没好报。这是什么鬼啊？先晾它一下好了。怎么了？有心事？我看今天兴致不是很高。国外可真的是好山好水好无聊啊！咱们每次出来除了骑机车、骑骑马、喝喝红酒，好像也没什么别的事儿可做了。你不会觉得闷吗？不会啊，做什么不重要，重要是跟谁在一起。好了，我知道了。我知道我还不是那个你随时随地想在一起的人。不过你也太难讨好了。你看看李楠，随便芝麻大的事就能让他高兴半天了。我说错话了？我没别的意思，我就是想努力让你高兴一点。瑞莲，虽然呢，你一直拒绝我的追求，不过你能来赴约，我还是很高兴。这是不是代表着我还有机会？项目进行的怎么样了？啊？啊，周尔文已经开始攻克土壤问题了。不过土壤的细胞分化确实还需要点时间。他带着无所谓和鱼布基，已经开始自主研发新型植物了。新型植物啊？比如呢？比如荧光植物啊，还有之前我们一直在研究的温树蝴蝶，也就是那种在冬天也能够存活的蝴蝶。反正这些都是给整个生态系统加分的，都是为了让整个系统更加丰富和梦幻。很好啊。
你知道这李楠跟周若文真的是每天都要掐100次。前2天我们一起去野营，李楠愣是在周若文的眼皮子底下把我们好不容易找到的一株仙女兰给弄丢了。那你们是怎么处理的？周若文肯定气坏了啊，所以不肯跟我们一起回来，直到自己后来又找到了一株一模一样的。我是说人，不是说话。李楠，那还能怎么办啊？一个好心有点马虎的小女孩，只能再给点时间了。小姑娘可真好呀，可有这么多机会犯错误。你又没比她大多少。我不会再给自己机会犯错误。走啊，走。来，学长学姐，你们要喝点什么2杯美式。好的。小冰。2 americano, s'il vous plaît。跟你出来点单，我都不用说话。今天玩得很开心，待会儿陪我一起吃个饭吧。走吧。学长5欧。好。谢谢。欢迎下次光临。谢谢。谢谢。慢走啊。再见。喂，南安，作为你的好朋友，我必须要提醒你一下，高木和万威好像关系真的不一般。哦，你能不能振作一点啊？你这时候不能泄气，你得越挫越勇。你让我休息一会儿吧，我现在都快要死了。你胡说八道什么呢？你不能这么轻易就被打倒了。而且在我看来，他们俩现在还只是试探期，没有到水深火热的那一步，所以你完全有机会把他们的关系扼杀在摇篮里。所以我教你，你现在呢，最重要的就是爱情是什么？我完全不知道，我只知道知识才能带给我力量。周尔文是怎么给你洗脑了？芝麻小姐姐，我邀请你到知识的海洋里，跟我一起徜徉吧。唉，你已经不是我认识的那个被爱情蒙蔽双眼的小女孩了。人总是要学会成长的。哎，你刚刚说高木学长怎么了？你就当我什么都没说吧。拜拜。知识的海洋。这小子不会到现在还没学会怎么用吧 ？Bonjour。2 cafés s'il vous plaît. 2 americano, s'il vous plaît. Zac. Merci. Tu peux venir à la fac? Je comprends rien à tes plans. Ah, y a un problème? D'accord. Je veux demander à mon bâton de me libérer un moment. Je déjà refait plusieurs fois. Pourquoi j'ai encore insatisfaite? J'ai encore besoin de le répéter? Tu n'arrives jamais à faire ce que je veux. Officiellement, on a encore un groupe, t'inquiète pas. Je veux plus perdre de temps à cause de toi. À cause de moi? Mais c'est moi qui ai tout fait. Désolée, ton truc est vraiment mauvais. On est toujours colocataires, potes, mes notes sont métiers, mais s'il te plaît, arrête de faire n'importe quoi. Laisse-moi finir notre projet toute seule, d'accord?厉害啊！你就嘲笑我吧，我知道我画得很差。你画的真的很棒。我本科学的是装置艺术，研究生脑子一热就报了建筑。现在看来我真的不是这块料，我就想出奇出新，但又画不出来，我就想着尽力而为呗，就尽力成这样了。但你这个广场画的很有设计感。你竟然能看出来我画的是广场？不然非得说我画的是动物园，
我这些明明就是一个个的人嘛。这动物园怎么会有汽车事故啊？对对对，我就这个意思。你看，这个是跳广场舞的阿姨，这个是游乐场的孩子们，这边是植物观赏区。你简直太厉害了，你全说对了。是你画的好，都传达给我了。这个露娜自己看不懂，还非得怪我，不行，我得找她好好讲解一下。谢谢你啊。哎，不是，我想说，你们的艺术审美不一样，那多说也无益。你也别去给自己添麻烦了。可是，那我这作业怎么办啊？我跟他是一个组的。自己做啊。自己？我帮你。对了，今年的中国留学生联谊会是不是要开始筹办了？快了。不如把这次的筹办交给我，怎么样？干嘛？不放心啊？不是。之前每次都是我设计筹备的，也没见你理过我呀。这次怎么那么感兴趣啊？现在空中花园是重中之重，你的精力也有限，我想帮你分担一下。你能过来帮我呢，我当然是特别开心的。只是你自己也有那么多事情要忙，精力分担得过来吗？我没问题的，心里有数。可我还是担心你会太辛苦。反正我已经把我的提议跟你说了，你再考虑一下。好。话说回来，你可别把我的话当耳旁风啊！哎，放心，我答应你会好好考虑的。我是说李南恩，如果他真的不适合跟大家住在一起的话，你告诉我，我来帮他安排住处，别影响了实验的进度。南恩没有影响实验进度，他在高中住的挺好的，再让他住段时间看看呗。好了，这是你们建筑系历年来的优秀毕业作品，横跨10年，一共280份设计稿，还有这个是整个法国。够了，太多了，这些我估计都看不完呢。我觉得也够了。优秀作品总有它优秀的道理，我想这些应该可以给你带来灵感。谢谢你啊。时间差不多了，那个细菌培养时间快到了。哎，我跟你一起回高洞吧。你想不想吃我做的饭？我先走。他到底喜不喜欢我呀？你可以请我吃饭呀。你居然偷听我们说话！图书馆要保持安静，你可别掉。图书馆要保持安静。记给我站住！给我站住！给我站住！别跑！你还跑！我警告你啊！要被我发现你再跟踪无所谓，这不是一拳能解决的了。那你能跟无所谓混在一起？我可没找立功吧？你还好意思说？就你在里面瞎搅和？什么鬼？你这人怎么不讲道理啊？反正我身边美女多的是，哪天我带着无所谓一起啊，一起学习学习。
学姐。嘿，嗨。嗨。嗨，学姐，联谊会快开始了，我来图书馆找找灵感。那我就不打扰了，我先走了啊。拜拜。那个需要我给你打下手吗？这有什么好打下手的？我自己随便转转就可以了。如果你真的要帮我的话，你随时把李楠的动向告诉我。我明白你的意思了。那最近大家的情况怎么样？周文你也不是不知道，几乎没有正常人跟他交流，成天跟刺猬一样。他要是不喜欢谁，全身都要炸毛那种。以他这样的性格，新成员跟他相处起来挺不容易的吧？哎，这个就是我觉得最有意思的地方。你看南起初来的时候，周文10000个不愿意，成天把他赶出高洞，赶出高洞。你看现在呢，两个人不断碰撞摩擦，碰撞摩擦，这两个人之间呀，擦出感情来了？很有可能。好了，我知道了，你继续加油，有什么事情随时跟我联系。好。那这是我们的小秘密哦。啊，对了，你有我的联系方式吧？有。啊。怎么了？哦，咋了？咋了？没事，没事。周尔文再怎么逼你学习，都要毁容喽。哎，你说这个世界上怎么会有这样的人嘛？我好心关心他，却说我多管闲事，还能不能和睦相处了？那就别关心了呗，还省着你费心了。可是他满手臂的血啊，我怎么会袖手旁观？这么严重？他怎么弄的？我也想知道他是怎么弄的。不过我跟你说啊，他要是再敢这样对我恶言相告的话，我非打他个落花流水。你说像周尔文、无所谓这些科学怪才，怎么都这么不近人情啊？相比之下，高木真是好太多了。其实我觉得无所谓好像也挺好的。这次祖玛小姐姐的作业，无所谓好像帮了不少忙吧。这于不羁他这……南，我正为这事儿烦着呢。你说我已经表现得很明显了吧？可他好像完全领会不到我对他什么意思，一边帮我的忙，一边又不接我的招，有时候干脆消失好几天，而且他从来不主动跟我联系。再怎么说，我也是个女孩啊，我在他面前已经很不要面子了，最后这点矜持我还是得保留的。你不用保留了啊！我觉得问题是不是你不够矜持，而是你太不矜持了。那怎么办？哎呀，高木学长来了。学长好。什么意思？南，我有事跟你说，我先倒杯水，一会儿跟你说啊。哦。他找我什么事儿？你知道他最近在办华人留学生联谊会的事儿吗？不知道。那可是华人留学生1年1度的盛事。他今天来找你，他是要邀请你当他的舞伴。那我不是中彩票了？你就是南，哎呦，突然好困呐。那我去你房间睡一会儿啊，我就不打扰你们聊天了。那你好好休息啊。留学生的联谊会马上要开始了，你听说了吧？听说了。每年一次的联谊会呢，对于伟大的留学生呢都非常重要，所以10年的设计又变得非常重要了。啊，没错没错。那，先看这些设计稿。
设计的太好了吧！我什么时候才能有机会也设计一场这样的晚会啊？我觉得你这次就行啊。真的吗？高木学长，我可以向你申请，也参与到这次的设计创意吗？我觉得你可以的，我是相信你一定能做出别出心裁的室内设计。你答应我了，谢谢高木学长，我一定会努力的。我还有别的事，可能要先走。你有什么问题随时联系我。啊，好。这些都是高木的作品啊！哇，这哪是联谊会的设计图啊，这明明就是高级 party 啊！他也太厉害了吧！所以说这次任务非常艰巨，如果我的作品比高木学长的差，那就太丢人了。那可不行，你丢人就是我丢人。说要什么资料，我给你找。完美，米其林6星。我在忙，有事快说。你饿不饿啊？干嘛？哎呀，搬过来这么久了，承蒙关照，我做了几个菜，想说我们要……我去给你拿筷子啊。嗯。哇，茄子、青菜肉片、蔬菜汤。我们在法国，你为什么不做西餐呢？你不知道做中餐很贵吗？浪费钱。来，说吧，找我什么事？这么直接？其实我想跟你请教一下这次联谊会设计的事儿。你设计？对啊，有什么问题啊？你干嘛没事给自己找麻烦啊？啊，这个你就别管了。总之这一次呢，我只能成功，不能失败。既然是中国人的联谊，那就应该中国风嘛。这一块不是你最擅长的吗？你说的有道理啊。嗯。我一定是挑花眼了，把自己的强项都给忘了。嗯。中国风。南，你白天的手稿忘了，我给你带过来了。哦，谢谢高木学长。做了这么多菜啊，为什么不叫我啊？你还没吃吗？我去给你盛饭吧。哎呀，吃完再走吧。嗯。再不好吃什么？请慢用。谢谢。我的手艺怎么样？不错吧？嗯。你怎么不问我？你肯定说很难吃啊！我不想自讨没趣。也是。我觉得你不用学建筑了，去唐人街看家中餐厅，要不你这手艺可稀烂。他做的菜一点味道都没有，开餐厅肯定赔。我就说问你也白问，你能不能别说话了？难道你的味蕾跟高木学长不是同一个品种啊？肯定不是同一个品种啊。周尔文，
蔬菜才是最难做的。男人做这两道菜，既保留了蔬菜本身的鲜香，同时呢，咸淡也刚好合适。没有几年烹饪底子，根本做不成这样。你看，高木学长才是懂得料理之人。这做蔬菜有什么难的？用热水烫一下，沾点蚝油，照样原汁原味。与其说他的厨艺好，倒不如说这个蔬菜新鲜。啊，如果真的要考厨艺的话，应该是那道叫什么阿婆红烧肉吧？你从来没做过，你是不是怕做坏了？我才没有呢，我只是觉得那道菜太浪费时间了，我想让大家尽快吃到饭。说的没错，效率对于我们学生来讲是非常重要的。还有啊，周尔文，有点身在福中不知福了呀。在法国能吃上这么地道的中餐，已经很不错了。高木学长，你都吃完了，我再给你加点饭吧。好啊。谢谢。高木学长，你要是喜欢吃的话，明天你也来吃吧。你想吃什么？你点菜。你为什么不问我喜欢吃什么？你肯定觉得不好吃啊，我为什么要问你？也是，那么难吃不吃。哎，你看，我说什么来的？哎，周尔文，我们俩还没有讨论完呢。这两天就一直在实验室里。他已经连续好几个晚上在实验室里了，是出了什么问题吗？没有，赶进度呢。有了成果之后，应该就告诉咱们了。吃饱了。那以后就常来吃。那会场设计进度怎么样了？哦，我是这样想的，我想把中国的传统元素加入到我们的设计当中。既然是中国留学生的联谊会，就要用中国风来布置会场。中国风，我觉得这想法不错呀，那你放手去做吧。我是觉得在这个领域里，没人设计过你。真的？我还以为你会反对呢。既然你也觉得可以的话，那我就大胆去做了。大胆去做吧，我支持你的。哎，对了，周尔文刚刚说那个阿婆红烧肉是上海那道菜吗？哎，我也挺爱吃的。那你明天过来，我给你做吧。真的？好，那你明天过来。喂，不羁，怎么了？今天高栋也没什么特别的事儿，不过高木好像把联谊会设计的事拜托给楠了。他今天特地跑过来给了一些建议。你是说高木把联谊会设计的工作交给李南恩了，还专门跑过来指导他？好像是吧？你说高木总不能特地过来蹭一顿饭吧？啊，还有，那祖玛和无所谓今天打得特别火热，而我呢，我今天在审核呢，我今天有，我也不用知道的这么事无巨细，只要项目没有受到什么影响就好。学姐，那个明天要不然一起吃个午饭吧？你稍等一下，我看一下我明天的安排。好。不好意思啊，不羁，我明天约了个教授吃午饭，下次再跟你吃吧。你早点休息，晚安。好。晚安。C'est tout pour aujourd'hui.
La semaine prochaine, on fera un sondage du marché. J'ai contacté Mystère. On visitera la société. C'est une opportunité rare. Merci d'y prêter la plus grande attention. Ok, c'est fini pour aujourd'hui.上来吧。怪不得学校聘你做讲师，心服口服。是啊，学校已经正式高薪聘请我，我还在考虑呢。不像有些人，我主动要求帮他分担手头上的工作，他却把工作交给了别人。你都知道了？看来你是真的有事情瞒着我。不是，我是觉得这种小事情不应该占用你的时间，但对于男人来讲是一次难得的锻炼机会。好啊。薇薇，我这次来找你就是说这个事情的。原来你不是来听我上课的，那我可能真的有些生气。没有第一时间告诉你这个决定，是我做的不好，你别生气了。康姆，你怎么了？这个事情我有什么好生气的？我没有权利干涉你的任何决定，我只是有些失望。联谊会这种对华人留学生来说这么重要的活动，你做了个这么草率的决定，你还是和以前一样，做事都拼没来由的感觉。我这次来就是跟你商量的，南这次的设计，你来把控好不好？设计是你的强项，我来把控不合适吧？我更相信你的判断。我可是很严厉的，不是什么温柔的小学姐。现在任何的磨砺对南安来讲都是好事。好啊，那我就不客气了。好。喂，喂，南安，你在公寓吗？没有啊，我现在在图书馆找设计资料呢。太好了。啊？没有，你今天能不能晚点回来呀？因为我现在就要进公寓了。好。我猜是无所谓在家吧？对呀，而且今天只有他一个人在家，于不及和周尔文被化学系的人叫去帮忙了。你放心吧，我保证不会回去打扰你昨晚小姐姐的好事。无所谓。你干嘛呢？我观察植物呢。你陪我看电影行不行？都是爱情片啊。那就看爱情片呗。那个，你先好好看吧，我还有时间。
来干嘛呀？孙妈，干嘛？给你爆米花。谁让你破爆米花啊？你不说你要做实验吗？怎么又一个人偷偷看电影了？你什么意思啊？你故意的是不是？我没有偷偷看电影。你想看爱情片，你为什么又看科幻片？我什么时候说我要看爱情片了？是你说要看爱情片，我说好啊。我又没说我一定要看爱情片。我们一起看吧。一起看。你刚才不都拒绝我了吗？我只是觉得各自都有各自想看的，我不想浪费你的时间。我没拒绝你，你怎么又笑了？谁笑了？我伤心着呢，因为你拒绝和我一起看电影的提议，还自己偷偷一个人看。原来你这是伤心啊！我懂了，但我没想那么多，我也没有别的意思。那其实你是想和我一起看电影的，对不对？那你说吧，你怎么补偿我？我们一起再看一遍。谁要你这种补偿？那你想要什么？华人留学生联谊会，你有伴了吗？什么会？你就说你有没有伴儿？那我邀请你一起参加，你当舞伴行吗？行不行？我有实验。你到底有没有想认真补偿我？补偿？你又想拒绝我是不是？嗯？好。你同意了？那你答应了，你不许反悔啊！就这么说定了。到时候高木和南，你和我一定能成为全场的焦点。高木和南？嗯。你们不会不知道吧？这事儿你千万别说出去啊！你不许跟高栋的人说，这是南的终身大事，要被你说出去了，搅和黄了，那怎么办？啊？明明……嘘，千万别说，一定要守口如瓶，好吗？啊？嗯。爸，我现在又没有灵感了，怎么办？我想要做一个中国留学生设计联谊会的工作，你得帮我，好不好？你现在看着我做，看着我做，我就会有灵感。Yes。Bonjour, ma chère。干嘛说法语啊？我和远在法兰西的你视频一下，不得学点法语啊？切！你从上学的那天起啊，连英语都没有及格过，还是我爸每天逼着我给你辅导。就我大老远关心一下你，你还戳我软肋了？怎么样？你在那边生活学习都怎么样？没人欺负你吧？啊？生活都特别好啊，住得好，吃得好，还没给你看我的客厅呢。你看看，他们都没回来呢。怎么样？放心了吧？我一个人在法国好自在啊！终于见不到你了。我给你看看东西啊。看什么？噔噔噔噔。怎么样？记不记得这幅画啊？忽报人间曾伏虎，泪飞顿作倾盆雨。南，
你知道毛主席的这首《蝶恋花》是什么意思吗？这首词讲的是牵挂，就像这只蝴蝶恋上了这朵花一样。它不只是对死去的战友，还有对那些依然活着的亲人的牵挂。牵挂？你真明白了吗？那咱们把这幅画裱起来吧，好不好？好。这不是我爸的画吗？在哪儿找到的？这是你小时候拿到我们家过来嘚瑟，不知道怎么回事找不着了，你哭着喊着就是不走，非得找着。后来还是你爸过来硬把你给拽走的，你记不记得啊？你猜怎么着？当时是被我妈当垃圾给扔到地下室了。你看，这么多年过去了，这画保存的还是这么好，一点没变样，是吧？我觉得啊，现在看这幅画画的还是好，你觉得呢？哎，你听没听见？佳栋，南，嘘，我现在找到灵感了。那感情我还无心插柳柳成荫了是吧？对，我回头会给你记一个大功的。我回国之后一定给你带很多很多的礼物。行，我可记着你的大礼呢啊，你别忘了。哎，那什么，你家里有人？李南恩，你家里怎么有男人？李南恩。